老五呢，这次也是在比赛过程中出勤率可以说超高，承担了很大的垂钓压力。这次对于王者之战有一个什么样的印象？就是感觉跟做梦一样，就是平时我们以前是在电视上看各个大师比赛，现在可能跟他们同台竞技。虽然说我们的技术跟他们不沾边，就是跟他们没法比，但是唯一能比的就是我们对钓鱼的热爱是一样的。没错，我觉得这几句话说出了无数镜头前咱们普通的钓鱼爱好者的心声。其实呢，对钓鱼的热爱才是让我们凝聚在一起的动力，也是让我们在舞台上发光发热最大的一个后备的咱们的这个能源。王者之战小组赛终于是打完了，我们主要是出了2次4号签了。照这样一看，我们还是有机会的。4号签是每一个队哪怕钓网都谈之色变，因为只有内浮选或者低钓位。我们头一天出到4号签的时候，到了最后10分钟的时候，我们还在为偷破10公斤来想办法，坚持到最后。今天我们又是出到4号签，我们还是选择了内浮，但是我们今天是后面是为了偷破200公斤啊，200公斤啊，我们坚持到最后，上了2条白鲢，我们做到了。照这样看，虽然说我们是草根钓手，还是有希望的。同志们，半决赛见！半决赛见！